拍了，打个拍了，视频。这不只是不挣，这真不挣钱了就。好好吃。这是1桶的量，你家里拿个盘子，一盘子1桶装不完，就是你家里普通的盘子，姐妹1桶1盘子装不完，知道吧？好吃，真好吃！拍了一定要记得打个拍了哈，去骨留筋留皮留脆骨。辣吗？你要是怕辣的话，你就拍个别的那个蒜香的；不怕辣就拍个香辣的，柠檬，拍个柠檬酸辣的。不能吃辣拍蒜香，能吃辣拍柠檬酸辣啊。好吃，冷没了，没有了。我跟你讲，你现在整个抖音的鸡爪，你可以去看哈，姐妹，没有这个价格，都没有这个价格，而且他家鸡爪品质还好，爪个头都大，你看，去骨留筋留皮留脆骨，保留掌中宝，而且是鸡爪的原色啊，好吃，都是鸡爪的原色。1桶2斤，来，26块就上。上好了1号链接。哎呀妈，给我吸出腔了。冷冻3个月，冷冻3个月，可以放到过年吃。可以。没有了，哎，上了。上好了。上，那上面小女强管啊，没上，怎么弄的呀？怎么弄的呀？不行。我的拍呀！怎么没有胆吗？现在啊？现胆？为什么现胆？既然不现胆，为什么没有人知道？脑子有病！再上。这不浪费吗？继续装，谁装一下死全家。现在那店铺都不给说，我的个娘嘞，这工作还能干不？现单店铺现单，拍了2单好嘞，来柿饼，你们要的礼盒的哈，富平柿饼，配料表只有4个字：富平坚实。你平安健康都有，你说你打那几个字我不能念，对吧？我都不知道现单的店铺为什么不跟我说。配料表只有4个字：富平坚实。姐妹，这个是礼盒装的啊，这个是礼盒装的。现在很多头部主播直播间这个卖49哈，对，卖到49.9，全部都是49.9，这一箱2斤啊。配料表干净，只有富平坚实，全部都是独。